大家好，欢迎来到听书学史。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由小林笃史先生所著的《如果你想健康长寿，请立刻停止用惯用脚起步》这本书。本书的结论正如书名所写，停止用自己惯用脚起步，就能改善全身健康。我们每个人都有惯用手，大多数的人是右撇子，拿筷子、写字都会用右手。其实，就像惯用手一样，我们也有惯用脚。比如，大家平时开始走路时，习惯先迈出哪只脚呢？其实我们很少去在意，但很多人都有习惯性的先迈出右脚或左脚。这种无意识的习惯，就是所谓的惯用脚。而常年总是用惯用脚先起步，会让身体产生偏斜，导致全身失衡。我们的身体本来是左右对称的，但如果总是给某一侧增加负担，久而久之，左右平衡就会被破坏，进而骨盆倾斜、脊柱歪斜，最终导致身体各个部位出现不适。所以这本书的主旨就是通过停止用惯用脚起步，来调整身体平衡，改善各种不适。今天视频的内容包括以下3个部分。第一，如果想要活到老还能自由行走，每天1分钟从左脚开始走。第二，如果想一辈子靠自己的双腿自由行走，不管多忙都必须做的唯一一件事。第三，医生拼命隐瞒的事实，能走到终老的人，都有一个意想不到的习惯。首先是第一部分，如果想要活到老还能自由行走，每天1分钟从左脚开始走。长期从惯用脚起步的人，会面临的3个可怕结局。第一个结局，骨盆歪斜，全身变得不平衡。作者小林笃史先生，25年来看诊超过3万人。他说，姿势变好，人生也会跟着变好。来看他门诊的人，大多都是因为腿、腰、背、肩等地方疼痛，而他们有一个共同点，就是姿势歪斜。而导致这些歪斜的根本原因，正是长期只习惯性使用身体某一侧。比如，有些人总是习惯把包背在右肩，打伞用左手，上楼梯时总是右脚先踏一步。你是不是也有类似的习惯呢？这些无意识的习惯，会让身体越来越歪。而所有动作习惯里，最重要、影响最大的就是走路时迈哪只脚这个惯用脚问题。我们每天都会走路、跑步、爬楼梯等等，只要你是右脚惯用脚的人，身体就会在起步时无意识地往右侧旋转。日复一日，这种微小的旋转就会导致骨盆歪斜。而且更麻烦的是，社会环境也在助长这种偏差。你有没有发现，世上的绝大多数工具、设施都是为右撇子设计的？例如剪刀、菜刀、电梯按钮，全都是为了让右手、右脚好操作。数据显示，日本人中70%是右脚惯用脚，而且右手惯用的人里，90%以上右脚也是惯用脚。因此，这个社会结构本身就在无意识中推着我们只用右手、右脚。比如，你每天都用右手按电梯按钮，肌肉自然会偏向那边，长期迈右脚起步，腿部肌肉也会按照右脚优先的方式发达，这就让身体左右失衡，骨骼歪斜，导致各种身体不适。第二个结局，头痛、腰痛、经痛恶化，未来还可能瘫痪。像这样，社会环境让我们习惯性以右脚为轴，长期下来会带来各种身体损伤。所以，如果想要改善姿势，维持身体平衡，就必须有意识地用左脚作为生活的起点。举个例子，有位右撇子的职业棒球选手，因为每天用右手投球，比赛结束后都会特意用左手投几下来调整身体平衡。我们普通人也和职业运动员一样，为了矫正日常生活中积累的身体歪斜，必须有意识地多使用非惯用的左手以及非惯用的左脚。这是非常重要的课题，尤其是其中非常推荐大家立刻可以做到的，就是从左脚开始走路。说实话，如果让右撇子的人现在去把左手当作惯用手来使用，是非常困难的，
因为我们的手需要操作各种工具，进行许多精细的动作，这是很难一下子改变的。但每天走路时刻意从左脚开始这件事，只要你有意识，立刻就能做到。而且，仅仅只是从左脚开始走路这一件简单的小事，就能极大的改善我们的人生。为什么呢？因为已经有很多研究表明，消除身体歪斜后，健康寿命会显著延长。长期总是用惯用脚，多为右脚起步，会导致骨盆歪斜，进而影响左右平衡、前后重心、肩膀高低、骨盆扭转等各个部位，身体到处都会产生歪斜。这些歪斜又会导致头痛、脖子痛、便秘、浮肿、畏寒等各种身体症状。特别是女性，骨盆歪斜还会引发月经不调、更年期障碍等各种困扰。这一点也已经被多项医学研究证实。反过来说，只要刻意不用惯用脚，从左脚开始踏出，就能矫正骨盆歪斜，改善肩颈僵硬、腰痛、便秘等全身不适，并且持续这样做，就能长期保持身体平衡，打造一个健康均衡的体态。从年轻时候就开始保持左右对称、平衡良好的身体，就能有效预防将来跌倒受伤的风险。这样一来，自然也就能避免因为跌倒而卧床不起的风险，健康寿命也会随之延长。接下来要说的是第三个结局，长期从惯用脚起步的人，步幅会越来越窄，下半身肌肉会逐渐萎缩。那么，具体停止从惯用脚起步，会带来什么样的身体变化呢？这里举一个真实的案例。某位男性开始刻意从左脚起步之后，步幅变大了，背部也挺直了，甚至连身高都变高了。这对身高偏矮而苦恼的人来说，简直是个福音。事实上，如果总是从惯用脚起步，人的步幅会越来越小。我们在步幅变窄的时候，反而能更稳健地行走。人类的身体非常神奇，会通过小脑的反射自动寻找平衡。因此，如果什么都不去想，就会越来越习惯碎步小步走，导致背部弯曲。但如果刻意改成从左脚起步，一开始不习惯，需要有意识去做，这样反而会拉大步幅。据说，有些人改为左脚起步后，每一步的步幅最多能增加30厘米。步幅一旦变大，行走时身体就会变得相对不稳定。为了保持这种不稳定状态下的身体平衡，我们自然就需要收紧腹部，挺直背部。也就是说，光是刻意从左脚走起，就能让步幅增大，改善走姿，挺直脊背，甚至让身高都有所提升，达到一举两得的效果。另外，步幅变大还能让腰臀线条更漂亮，这一点对在意下半身线条的女性来说也是很棒的效果。当步幅增加10厘米以上，行走就会变得不那么稳定，此时必须用力收紧下半身来维持平衡。而这种收紧动作能充分调动臀部周围的肌肉，改善下半身肌肉松弛、臀型下垂的问题。而且方法超级简单，只需要从左脚开始走就行了。是不是有人已经迫不及待想马上试试看了？不过需要提醒的是，虽然说从左脚开始走，但如果只是随便从左脚走出去，效果其实很有限。为了真正调整姿势、矫正骨盆位置，必须用正确的方法，从左脚踏出。接下来书中还会详细介绍正确的左脚起步方法，帮助大家确实做到从利于健康、矫正姿势的角度来行走。接下来是第二部分，如果想一辈子靠自己的双腿自由行走，不管多忙，也一定要做到这件事。在这一讲里，我会为大家介绍如何具体做到从非惯用脚开始走路的方法，一共分为3个步骤。首先要介绍的是只需1分钟就能让人生发生惊人变化的逆脚起步法，也就是步幅测试。不过，虽然我们常说从惯用脚的反方向那只脚开始走，但其实并不是所有人都适合从左脚起步。因为虽然70%的人是右脚惯用，但还有30%是左脚惯用。
你自己属于哪一类？其实很多人自己也不清楚，如果弄错了，可就麻烦了。比如，你以为自己是右脚惯用，结果刻意练习从左脚走，最后发现自己其实是左脚惯用的，那反而会让自己的骨盆歪斜问题变得更严重。为了避免这种悲剧，第一步就是确认自己真正的惯用脚。判断惯用脚的方法一共有3个测试：步幅测试、躺下抬脚测试、下台阶测试。特别提醒，做这3个测试的时候，千万别用脑子去想，因为所谓的惯用脚，是指无意识条件反射时优先使用的那只脚。如果你开始思考我该用哪只脚呢，这种主观判断就会失去无意识本能的意义，测出来的是假的。所以，测试时一定要自然随意的去做，别刻意思考。先来第1个测试，步幅测试。方法如下：测试目的是看看你在无意识行走时，左右2只脚的步幅哪个更大。步幅更大的那只脚就是你的惯用脚。为什么呢？因为步幅越大，表示这只脚的肌肉越发达，支撑身体的力量越强。惯用脚由于长期偏向使用，肌肉更发达，能稳稳地支撑起大步伐。而非惯用脚由于肌肉相对萎缩，迈大步时容易失衡，身体为了避免这种晃动，就会无意识地缩小非惯用脚的步幅。所以我们就可以通过步幅大小来判断自己的惯用脚。具体做法：准备好胶带、便利贴等可以贴在地上的标记物，找一个安全开阔、没有障碍物的地方，站在起点，双脚并拢对齐，闭上眼睛，先从右脚起步，走3步，在第3步脚后跟落地的地方贴上标记，然后回到起点，换成左脚起步，再闭上眼睛走3步，同样在第3步脚后跟的位置贴上标记。最后，比较左右2边标记的位置差距，因为走3步是奇数步，某一边的脚必然要多迈出2次，所以能很容易看出哪只脚步幅更大。步幅较大的一侧，就是你的惯用脚。如果不小心绊倒或者撞到东西，有危险的话，最好在宽敞安全的地方，或者让旁边的人帮忙看着一起做这个测试。接下来要介绍的第2个只需1分钟就能让人生发生惊人变化的逆脚起步法，是躺下抬腿测试。这个测试是用来判断右腿和左腿的关节哪一边的活动范围更大。活动范围这个词稍微有点专业，简单来说，就是关节能动的角度有多大。一般来说，经常活动的关节，活动范围就大；反过来，不常用的关节就会僵硬，活动范围变小。比如常用的剪刀，开合灵活，而长期不用的剪刀慢慢就会生锈，打不开了。我们的腿部关节也是同样道理。惯用脚由于日常经常使用，活动范围更大，而不常用的那只脚，因为平时用的少，活动范围就变窄了。具体做法：找一块垫子或者坚实的地板，仰面躺下，双腿自然伸直，保持平躺姿势，左腿保持贴地不动，然后右腿膝盖不弯曲，尽可能往上抬。做完后恢复原状，再换成左腿膝盖不弯曲，尽可能往上抬。通过对比，哪只腿抬得更高，那只就是你的惯用脚。注意事项：一定要膝盖不弯曲来进行，不要勉强自己，避免拉伤腿后侧的肌肉。这只是为了确认自己惯用脚的小测试，量力而行，自然范围内做就好。接下来要介绍的第3个方法是下台阶测试。这个测试非常简单，做法就是尽量什么都不想，无意识下的楼梯，看看先迈出的是哪只脚。关键要点：必须尽量无意识、不思考地迈出第1步。不过说实话，从楼梯最上层不带思考地往下走，多少还是会让人本能的小心，这也是我们大脑的本能反应。为了避免危险，因此推荐的方法是站在楼梯最下面的一阶，或者家里门口有台阶的，可以用台阶代替。
和朋友随便聊聊天，分散注意力，让自己分神，尽量放空大脑，然后在这种状态下，自然地下那一阶，观察一下，如果是右脚先迈下去，那就是右脚是你的惯用脚；如果是左脚先迈下去，那就是左脚是你的惯用脚。这就是第二个和第三个确认惯用脚的方法。确认好自己的惯用脚后，再去做逆脚起步走路，才能真正有效改善体态和平衡。接下来是第三部分，医生拼命隐瞒的事实。能走到终老的人，都有一个意想不到的习惯，将为大家介绍2项能配合逆脚起步法，将效果大幅提升的最强习惯。第一项能让逆脚起步法效果翻倍的最强习惯就是坐着做上半身扭转运动。随着年龄的增长，从惯用脚起步走路的年数自然也会增加，身体的歪斜也会越来越严重。因此，对于一定年龄以上的人来说，光靠刚才讲的逆脚起步法，效果可能不会那么快显现。而且逆脚起步法主要是调整下半身的骨盆平衡，上半身则可能效果有限。所以为了进一步提升效果，加入上半身左右扭转的运动，单独调整上半身的平衡，是非常理想的方法。做法非常简单，坐在椅子上，放松全身，深呼吸放松，然后把骨盆立正，双脚平踏地面，保持这个姿势，双手向前伸出，双手交握，保持在胸口高度，然后一边吐气，一边尽可能的向右扭转上半身，接着一边吸气，慢慢回到正中位置，再换向左同样操作。注意，骨盆不要动，只扭转骨盆以上的上半身，左右分别做5次。这个简单动作能有效改善上半身的歪斜，调整全身的平衡。第二项能让逆脚起步法效果翻倍的最强习惯是，坐着的时候也要时刻注意让骨盆立正。其实我们惯用脚的问题，不只出现在走路起步上，很多人在坐着的时候，也会不自觉让右脚压在上面翘腿。你是不是也有这样的习惯呢？长时间把一侧腿放在上面，会导致骨盆逐渐歪斜。因此，不仅是走路，坐着的时候也要有意识的让骨盆立正。骨盆立正的方法，先站直，收紧臀部，感觉骨盆是正立的状态。如果站着时骨盆是歪的，坐下去时依然是歪的，所以要在站立状态下加紧臀部，让骨盆正立，然后保持这个状态坐下。坐下时要特别注意，感觉尾骨正对着地面正下方，这样才是骨盆正立的坐姿。此外，椅子的高度也很关键，椅子高度要调整到大腿上缘与地面平行的位置。坐姿时，肩膀放松，不要翘腿，不要靠着椅背，因为翘腿会让骨盆左右歪斜，而靠着椅背会让骨盆前后倾斜。要做到前后左右都保持正直。很多人可能会觉得，每次坐下都要这样，太麻烦了吧？确实，刚开始确实需要有意识去调整，稍微有点麻烦，但只要坚持一段时间，习惯养成之后，就会自然而然做到。而且当你意识到刚才骨盆歪了，现在坐姿不对时，随时及时修正就行了。其实改善健康不需要复杂的运动，也不需要昂贵的器材，很多时候只是从意识到自己的小动作和习惯开始。日常生活中一个微小的改变，可能就是延长健康寿命，避免跌倒受伤，远离疼痛困扰的重要关键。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记得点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在下次的节目中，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书籍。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